猫写的比较紧一点，湿我就刻意让它扁一点啊，就是那两个字的造型不太一样，湿。就可以有拉开的动作，熟，滋滋，滋又是一个女，长有弧度。弓写小，弓，平字说难听，真是超难写的。往左边伸，简写，让中间的空间可以空出来。这个都写得够扁，平哦，这里不要拉长，我等一下个言字嘞，言。这里可以稍微长一点，哎，停顿的，平肩笑，